程啊？这网上说尼泊尔现在旅游打折呢。哎，一个人还不到一万。你记不记得我以前跟你说那个一个人快20000那个时候，现在旅游淡季打折，就这个月。怎么着，咱去吧？啊，去去去。那个过些日子再去就行了，姐。过些日子就没有打折了。我这就是有事我没跟你说呢，就是。头些日子我不跟你说顾长健要买我们飞机吗？啊，然后那个预付款，啊，他应该前些日子就到账的，结果呢，就是他给我打电话说他出国了，然后做个大生意，然后资金有点缺，说等几天，咱这事儿缓缓行吗？我一定带你去。哎，你相信他说的话吗？这些有钱人都不靠谱。是是是，不是耍着你玩呢？估计是。甭管他靠不靠谱，说是真话假话吧。咱不管他，咱自己去。是我现在不是没钱吗？对不对？我有钱了，我就再缓缓行吗？你的意思是你这笔钱这么着他就不吃不喝了不过日子了是吗？他爱干嘛干嘛，咱不买不买飞机咱们就照样去呗。是你是不是要钱？你刚才说便宜也得一个人一万，小一万块钱对不对？也2万，你现在拿不出那么多钱来，你一分钱存款都没有啊。你都30好几了，你一分钱存款都没有啊。哎，我能骗你吗？我有一分钱我能抠啊？我不给你花呀，对不对？那我自己去。你自己去干嘛呀？你凭什么自己去？你不说好了吗？什么事儿咱俩就一块儿去，比翼双飞吗？是啊，你现在不愿意跟我一起飞啊。不成啊，你听我跟你说，哎，你自己不愿意去，你还不让我去。哎，我跟你说啊，你是不是有点不讲理了呀？不是说我不想跟你去啊，是现在这条件不成熟。我说了你可以不跟我去，我自己去还不行吗？你自己去个屁，那一个人不得10000多呀？那不就是俩人俩人不就2万多吗？我自己的钱，我自己挣钱，你喊什么喊？你有什么喊的？是你在喊呀！哎，干嘛呀你？你干嘛呀？别动手啊！我告诉你啊！我跟你说，你这人就两色行动，变态！我自己挣钱，你才变态呢！干嘛呀你？我告诉你，凶神恶煞的，我不就告诉你，你钱在我喊，我给你脸了，我喊干嘛？毛病啊你！一天到晚的，你再甩！摔了怎么着吧？再甩！再给我摔10次！我去，姐，不是，我给你打个电话，我晚上在那儿，你就说我在你那儿啊，你千万别撒谎，不是，你千万别说错了。看我干嘛？到10次了吗？谁呀？吴桐。怎么了？陈昂，罗小聪是不是跟许杰在一块儿？有情况。他俩又出事了。这俩人太讨厌了，动不动就闹，真没劲，真是。照咱俩差远了。可不是吗？哎，怎么办呢？有热闹看呗。嗯。困死了，哎呀，我先睡了啊。呛着自己是吧？你今天真的就没有什么要告诉我吗？罗小聪，请你谈一谈，你今天为什么要撒谎？那好，那我告诉你，你先答应我一个条件。什么条件？我要告诉你的话，你再也不许问我为什么，永远不许问，我就告诉你。行，我告诉你。
你说。对不起，我今天撒谎了，我没跟我妈在一起，我也没跟许杰在一起，对不起，我以后再也不。那你跟谁在一起？你答应我不问为什么呢？罗小聪，你欺人太甚吧，罗小聪啊！你想这么蒙混过关啊你？我没有，你答应我，我才告诉你。我答应你，你就不说呀？你撒谎了，罗小聪，你不能拿着不是当理说。你不能立一个什么狗屁规矩，然后这事儿就过去了。你告诉我来，你跟谁出去的？去哪儿了？你们干嘛了？啊？你说不说？是也没骗过我，咱们过去商量好了，说如果你要是做了什么错事的话，我不会觉得是错的，我可以原谅你，因为我爱你。所以今天，就算是你做了，对吧？都没问题，只要你愿意改。好，就算你不愿意改。也没关系，你总得告诉我吧。我有知情权啊，你有自己追求自己幸福的权利，你想怎么样都没问题。但如果说万一我死，我得死得明白吧？你不能黑不提白不提就过去吧？我跟你说话呢，老总。哎，我问你话呢，你干嘛？你怎么还在撒谎呢？你扯什么？我姐，你要干嘛？你说出来不就完了吗？真的？那为什么不让告诉我呢？他怕你不答应。我当然不答应啊！我。你姐说的真对。说的对什么对啊？哎，公司广告谁负责？谁管着呢？你管着还是我管着呀？谁管你不知道啊？你觉得咱俩能帮得了他吗？他是你姐。我姐怎么了？你不知道我姐什么人啊？他不怕事儿大，本来就够乱的了，弄得公司鸡飞狗跳的，你乐意啊？他是你姐，我说了他是我姐也没有用，我们帮不了他啊，他这人只能捣乱啊。我得想办法。你想什么办法也没有用啊，你神经病啊你！睡觉。
俩 logo 都不能用，都改了。喂，哦，啊，包总，哎哎哎，咱们俩回头再细说吧啊，我吃中午饭了，嗯，好好，先这样。你怎么来了？嗯，哎呀，香死了，香死了，哎呀，姐饿死了，真好，哎呀，给我买这么多，嗯。有弟弟真幸福啊！哈哈，哎，姐饿死了，赶紧。你是活生生把一个好孩子逼得开始学会撒谎了。昨天你找小聪的事儿，我全知道。这罗小聪，来，这罗小聪，我跟你说，这罗小聪太不靠谱了啊！昨天给我这保证的好好的，一转脸就把我给出卖了。什么叫出卖啊？你是我亲姐，她是我亲媳妇儿。你找她要办的事儿，这个公司是我们俩的公司，你觉得这事保密得了吗？姐，我跟你说实话，过去我不了解，但是现在我知道这个公司啊很复杂，非常复杂。而且呢，我们公司的广告啊，一旦说给了 4A 去做， 4A 不被允许要分成若干块给其他的小公司。也就是说，所有我们公司产品的广告必须交由大公司，甚至是有国外工作经验的公司来做。你觉得咱家这你们这公司合适吗？我也没说由我们公司来做呀。你是二道贩子？你这什么话？你这是什么意思啊？这什么话？什么叫二道贩子？我也是为你们公司好啊。我那朋友包总，人家那公司相当的牛，开玩笑呢你。要没我这关系，说不定人家还瞧不上你们公司呢。别那么自以为是啊！不是这个意思，我就说你别搅和进来。你看啊，我们公司现在负责广告这摊的人呢，他跟我和小聪不对付。你觉得让你弟妹去找一个不对付的人去求人家办事儿，你觉得他张得开口吗？你也为你弟妹考虑考虑，小聪不容易。再者说了，我们公司一直对小聪当总助这事儿议论纷纷。我们俩前一段隐婚这事儿，让所有人都知道。两口子本来就不被允许同时在一家公司，人家特意为我们网开一面，把这个规矩给放了，大家更不乐意了。说实话，我跟小聪在公司挺别扭的，你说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吗？行了，我听明白了，我听明白了，行吧？啊，左一个小聪，右一个小聪，就算我没去求过小聪，行了吧？我以后再也不会给你媳妇儿小聪添麻烦，我也不会再给你添麻烦了，行了吧？姐自己去解决。他妈，前两天刚上公司闹一顿，我去闹了吗？你这是我吗？我是八寨出幺蛾子。能出什么幺蛾子呀？大伙发财的好事儿，真是。你是不是收人钱了？你要收人钱的话，赶紧退回去，听见没有？咱不缺这个钱。姐在你眼里就这么不堪吗？啊？一下公司简介，举手之劳的事儿到你这儿怎么就那么复杂呢？行了，姐明白了，你的意思姐都懂了，再也不会去麻烦你们家小聪了，再也不会去麻烦你了，行了吧？这事儿啊，怎么办就怎么办吧。就当我什么都没说，行了吧？我该劝的劝到了。哎，姐，行了，你个罗小聪，啊，有脸就当上。不是。
你昨天早就答应的好好的啊，怎么了？转脸就告诉我弟弟了是不是？行，我弟弟到我这儿来兴师问罪了，你满意了是吧？满意了是吧？我还告诉你罗小聪，这事儿啊，你爱办办，不办拉倒。我知道。好，好，行，我明白了。好，就这样。啊，潘总啊。啊，行。啊，那个项目我们正在看。好。好，明白。就是吴桐他姐姐认识的一个广告公司，这个广告公司挺好的，要不你看一看？我这方面不归我管，张华管，你找他吧。为啥张华管呢？张华是管广告的嘛，但是他管了。喂，啊，李总，那我去找他，我能说让他给你一个答复吗？啊，好，哎，行，那我就跟他说 Peter 在等你答复。你爱怎么说怎么说。张总， Peter 让我给你，让你看一下。什么呀？这是一个广告公司的介绍。行，你搁那吧。你什么时候看？没看我忙着呢吗 ？Peter 等你答复。是我看完了，我会跟他说的。那你什么时候看完？徐小聪，你不正常。我怎么不正常了？你说这广告公司跟你什么关系？跟我有什么关系？跟我没关系。我就是，我就是给你拿上来。你不说我不看。你要不看我就不走。那你不走你就坐在这儿，我给你倒点水。Peter 在等你答复。要从我第一天认识你啊，你平时不这样。你说这个广告公司到底跟你什么关系？是我姐的一个朋友让我推荐一下，我只负责推荐。你要看着行就用人家，要不行我赶紧告诉人家。那我没看，我怎么知道行还是不行？那你快看啊！你走我就看。你拽什么你？啊，谁让你告诉你姐的？什么叫我告诉我姐的？不说好了不告诉她吗？我是兴师问罪。我就根本不该告诉你，告诉你就告诉你姐。嘘，还嘘什么嘘？气死我了！生什么气啊？你为什么要告诉你姐呢？你怎么就这么憋不住事儿呢？我怎么就不能告诉她了？你说呢？你说呢？你说让我不告诉她？我当然让你不告诉了。我让。你什么时候让我？你太不像话了！你每次说话都不像话。嘘！谁让你告诉你姐？你说，早知道我就不告诉你。罗小聪，我就不该告诉你。你跟我说过别告诉我姐了吗？你说过吗？我没说过。那不就完了？那我没说过，你也不能说呀。为什么？那你们俩已经掉到悬崖边上了，我还能看着你们眼睁睁不管？谁说我们俩掉悬崖边上？当然，我们俩做什么了就掉悬崖边上？这种事情人随便的乱帮。你就是不该跟你姐说，你明明知道我们俩之间的关系不好，我好不容易给她树立一个好的形象，全部被你破坏了。一个家庭瞒来瞒去有意思吗？你就是自私。怎么我自私了呢？就是。我是看着你们这样的。早知道以后这种事情就是不能跟你说，我咬死不说，这什么事情都没有了。不是我跟我姐说了又能怎么样？你想明白一个道理啊，我是在为你好。那你愿意他骂我是不是？你愿意他骂我是吧？你先听我说，你先听我说，你先听我说，我是为了你们好。反正他骂死我都没关系。只有我这么把这个话挑破了，他才不可能再去为难你。骂你就骂你了嘛，骂你两句你忍了不就完了？你又不是不知道他这个人，对不对？骂你什么呢？没骂我什么。呀，没骂什么就更无所谓了。他只是让我们离婚，不想让我跟你过了。他觉得我太笨了，什么事情都跟你说。
哎，吴经理，我是你弟弟。干嘛呀你？姐，我想问问你什么意思？我你干嘛？姐，你干嘛？姐，我有吴向红，你要干嘛？跟你逗着玩的。那个姐，哎，姐，姐，你别不说话，我什么都没说，我没跟吴总说，真的，罗小聪，真的，罗小聪，我，啊，姐，罗小聪，喂，我拨号了。嗯，自私鬼！你就标准那说的农民里，伯伯把那个驴，然后磨完磨子，然后就扔掉的那种。什么叫磨子？喝咖啡的磨子。就是卸磨杀驴。谁是磨？谁是驴？别打断。赵叔。喂，赵叔。哎。我方便啊，你说，你说。真憋不住了，是不是绷不住了？啊？他怎么说？包总，你好啊，我来介绍一下，这是我们张总，这位呢是陈黄广告公司的总经理包红女士。你好。幸会啊！真没想到啊，张总这么年轻，这么英俊。哎，你过奖了。你看包小姐多有气质，很漂亮。嗯，谢谢。坐，坐下来。好，坐啊。那谁，给客人倒点水去。哎，好。张总，哎，这是我的名片。啊啊。那我的名片一般秘书装着呢啊，我把我电话回头发给你，你存一下啊。好啊。包总，来。谢谢。对了，这个是我为贵公司做的广告策划，嗯，请多指教。不错，行行行，一看包总花心思了啊，做的挺好的，好是吧？应该的嘛，你有些什么地方看不明白，告诉我，我来给你解释。好，喝水去。要不要来点咖啡啊？没关系，没事，咱家都有啊。谢谢，别客气。别客气啊。喂，许杰，我跟你说啊，这陈昂真是个王八蛋，天天忽悠我。又怎么了？他不是说要卖飞机给顾长健吗？说就快摊成了，这两天又说这事要黄。顾长健是不是投资给你们那个公司？你们公司叫什么？梦金源啊，是不是啊？他说，就手上没钱买飞机了。哦，这个你别怪他。哎，我还听说是有这么回事儿。你说我怎么这么倒霉啊？行，那先不说了啊。这样，晚上你叫上陈昂，我同我们一块吃饭，吃饭时候再说好不好？我就着急找个东西。你请客啊？那我得好好想想。得连吃带玩才行啊！就算你替你们公司受罪过吧。哎，这个能吃了吗？这个干嘛呀？在这掉个脸，吃不吃啊？哎，现在生意不好做呀。我以为这单能成的，不知道顾长健说变就变。你以为能成？你以为的事儿多了。那机会都是留给。准备好的人去那个什么的，你知道吗？我怎么没准备好？你准备什么了？我准备多长时间了？我那事实结果证明什么呀？他说变就变的，准备的还不够。行行，不说了。嗯，跟一块去。嗯，我也去。哎，你别倒了。哎，天正，头发长见识短，女的都这样。没办法，你得认命了，谁让你选着的呢？不是，没他我活不了了，是怎么着？乐什么乐呀？谁当时要死要活的？哎，哥们儿，你是不是我哥们儿？你别总杵我心窝子，行不行？你也别哼，你也就比我强一点儿。也就那么一丁丁点儿，就
找罗小聪找了一好老婆，就怕你也强不了哪儿去。怎样啊？罗小聪就是好，怎么？我气死你！对，罗小聪特别好。对啊，你能找罗小聪绝对是你的福气。但是我告诉你，你小心点儿，外边狼可多呢。那还得看什么人能治得了呢。我今年最大的愿望就是想在过年之前把自己嫁出来。我现在看这情况，又不可能了。你知道问题出在哪儿吗？你太不靠谱了。有钱怎么了？没钱怎么了？没钱不过了？那我跟吴桐也没钱，我们俩过得不是挺好的？那你是极品啊，我就是一俗人，我就是觉得没有钱就没有安全感。喂，妈。小聪，你帮我分析分析。哎，你说你赵叔他老不接我电话，那我去看他吧，还对我冷。什么都不说，你说他什么意思啊？你说他什么意思呢？我也不知道呀。我分析可能是不是赵叔人家现在有什么想法了。你说你这么多年啊，对他横也不是竖也不是，啥都不提。那要不然这样，你带我再去看看他，你就说我忙啊。你问问他感冒好没好啊。我去啊，我这两天可忙了，我可没时间。再说我去了，赵叔他能跟我说什么呀？就你这死孩子，你这还跟我拿上了。我求你办点事就这么难呢？好吧，那我帮你去问问吧。不过你也别抱太大希望，如果他这么多天都不给你打电话了。你抓紧点啊。那就这样。我妈绷不住了，真的。上你那什么呀？你可没吃啊？吃饭啊你？你快吃吧，快！早知道吃自助餐了，就不算你钱了。坐这儿跟神似的。你不接孩子，让我去接，啊？腾腾不是你儿子。不是我说你，你说你一个穷教书的啊，整天整的比总理还要忙。我脾气怎么大了？我说的都是实话。我说什么了？就招你这么大一片。行行行，我去接儿子，大不了我接了再回学校。行了，挂了挂了挂了。哎，等会儿你是不是有什么不高兴的事儿啊？本来是有高兴的事儿，我挺高兴的，都让罗小聪给搅黄了。就让他做个推荐，让他别告诉彤彤，他可倒好。扭头就告诉彤彤了。行了，我弟一大早来冲我发动脾气。挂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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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有个电话。喂，吴总你好。啊，你好你好，包总。哎，包总你好。吴总，我刚从孟京园出来，谈得不错。是吧？那他们还是挺给我弟弟面子的嘛。对，他们觉得我的策划不错。当然主要是你的关系到位。人家也很爽快，当场就给我签了合同。哎呦，那太好了，包总。那咱们事先谈的条件，哎，还算数吧？啊，你放心，我这边资金一到账，我就会按我们事先商定好的给你划过去。啊，没事儿，就是有点轻微感冒。啊，你听你妈说的呀？你别跟她说，你妈着急，血压高。啊，是吗？行，我
知道了。这两个方案大家看了吧？谈谈想法吧。对不起啊，我小龙，我不知道你是什么意思。我跟你讲过，我们组不能拿出一个剽窃的东西来。这个当然好啊，灵包系列太好了。可是有一点啊，它现在在欧洲很流行啊。你这个东西是原封不动过来的呀。我看见过这些东西啊，一模一样啊，就是欧洲的产品啊。吴组长，我怎么可能剽窃呢？真的，这个系列的设计完全都是我自己的想法和灵感。怎么可能啊，小龙？我见过一模一样的东西啊，在网上。吴组长，您不能污蔑我是吧？真的，我知道，您那个设计没我这好，是吧？不是，就是不是啊，我不觉得我们孟京元应该拿出来一个剽窃的东西作为我们春季系列的主打。不是，行了行了行了，这两个设计都有明显的问题，都要改。但是我想说的是，剽窃绝对不允许。您跟我说两句啊。我觉得从消费者的角度来看，小龙这次的设计时尚有品味。我倒是觉得剽窃这个词有点严重了。设计啊，完全是可以合理的去借鉴啊，这个度啊，度要把握好。当然了，吴桐的设计我们一看就知道尽心尽力了，这个真的。但是吴桐啊，咱们现在要进军的是国际市场，这个设计有点拿不出手啊。其实好不好，这个东西应该是消费者说了算，消费者还没有检验呢，怎么知道好还是不好，能不能进军国际市场？对，小罗这想法很好。只不过咱们现在是刚刚开拓国际市场，哪儿找那么多洋顾客去给咱们鉴赏啊？我们的问题不是有没有洋顾客，我们的问题是现在我们的设计不能泄露出去，一定要保密。那就找一个熟人呗，经常在国外待着又有品位的。哎，那个顾太太不是可以吗？顾太太不就是她很懂这个吗？就可以找她来试试。刘晓松说的有道理啊，纳阳的确是一个人选。就这样吧，下次请顾太太来看一看，选择一下。喂，妈。啊，是这样，想请您帮个忙。那我们公司啊，刚设计了一些新的产品，这不需要找一些有眼光的人过来帮着看看吗？我想选来选去，妈妈您合适。
啊，我去不太好吧？看您说的，怎么能不好呢？我跟您说，您的品味那么高，这都时尚界的领军人物了，都是。您就是来给提提意见就行。好，那我就去提提意见，但是具体方向还是由你们来定。咱们就能说定了啊！好，谢谢妈啊，谢谢。好，那就这样。罗小聪，你跟顾太太认识啊？过去的事儿别总提。怎么了？你俩有过节啊？全公司都知道，我跟张华好，都是他是小三儿。我说的是张华他妈那阳。那阳挺好的，我知道挺好。你俩怎么认识的？嗯，还有其他的问题吗？没有，就这一个。那你再想想，再想想。哎，不会撒谎就别编。你跟顾太太怎么认识的？我没有撒谎。哎，你跟顾太太肯定有问题。没有，就是、你快交代。我不愿意让公司人知道。我一个特别好的朋友跟他关系特别好，是发小。因为有一次我陪这个朋友一块儿去看画展，正好碰见他，然后他就开车送我们回家，不是送我去我这个朋友家，然后一块聊聊天，就是这样，就是怎么认识的。哎，罗小松，这是你老公吧？我没有老公啊。我是说这个不是我老公，真的不是我老公。那你跟这人什么关系啊？我跟这没什么关系。不可能，真的。你快说，你跟这人什么关系？我为什么非要跟他有关系啊？啊，我为什么非要跟他有关系？我根本不想跟他有关系。喂 ，Peter， 哎啊，好，我马上就到啊。好，来了，来了。进来，张总。这是上次签的那个广告公司，该给他们打首付款了。包工那家公司啊？对。过两天我去欧洲，多给你带几个。哎，包总真是太大方了，谢谢啊。啊，红姐一看就是急性子。别，哪儿啊？来，你看一下。100万，包总，你太……你是我亲妹妹，你就是我亲妹妹。不，你这个朋友不，你这个妹妹，我请你吃饭，想吃什么随便点，咱们得好好庆祝庆祝啊，妹妹，亲妹妹，哎呀，太好了，100万，太好了，哎呀。